大家晚上好啊！今儿咱们吃面条，整了点方便面，炸了几条毛刀鱼，整了几根小米辣，晚餐吃一口，打个支抽。哎呀，先吃口面。挺热呀，来点醋，酸点。今天做饭做有点慢，炸鱼有点像饿过劲儿了似的。看小人炸的，看脆不脆？还行。百吃不厌，贼香。蘸点蒜蓉辣酱。哎呀，今天累了，没做柠檬水，喝口可乐。一到晚上那顿可能吃了，我感觉比白天吃饭香。哎呀，真烫啊！
哎呀，挺辣。剩俩不吃了，够用了。拜拜。